大家早安，欢迎收看这个礼拜六的决胜关键周六特别版。那在礼拜五，大家如果注意到相关新闻的话，会发现到美股跟全球商品市场，甚至台指期的夜盘都出现了大跌，因为新任的联准会主席任命的人选正式出列了。怎么样影响到金融市场的变化？为什么会引起这么大的恐慌？甚至大家也可以看到，连美股当中最强的记忆族群在礼拜五的美股当中都出现了开高走低的发展，会不会也让台股的记忆体强势的个股在礼拜一当中出现了比较明显的重挫？这应该都是大家最关心的一个礼拜六的变化。所以今天要跟大家讲的是，怎么样去看下个礼拜台股跟相关重点族群的轮动。好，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在这个美股的表现，美股四大指数你可以看到哦，跟大家台湾最相关的应该是费半指数大跌了3.87个百分点，跌幅非常重。那为什么跌那么重？跟美光下跌、跟英特尔、跟 AMD 还有一些所谓的半导体设备下跌有关。那也在这样的情况里面，你看到台指期的盘后盘下跌了363点，那来到31889点。以期货状况来看，代表礼拜一的台股32000点会被跌破，那甚至要来回测月线的关卡。那也可以看到其他的部分，金价出现了暴跌，你没有看错，金价跌了11.39，跌了612块的美元，所以就代表说礼拜五的行情是真的非常的大。那大家可能在礼拜六，当然你看完我节目之后可以心安一点，但是会影响到下个礼拜你的操作。那原因也在于说美元指数强弹，美债利率上扬，所以我们大致上来看一下发生了什么事情。川普提名了华许担任了联准会的主席，但还要经过国会的通过。但是贵金属的市场出现了史诗级的抛售。那为什么会有这样的情况？因为华许被认为是一个比较偏向鹰派，所以美元大幅度的反弹。黄金刚看到嘛，盘中跌了13个百分点，最大单日跌幅40年以来，跌破5000美元盎司。那白银更可怕，盘中暴跌了35个百分点，那从120块美元跌到80块美元，而且在铜价在基本金属全面性的重挫，所以也跟大家讲，在这样的情况当中，当然会影响到礼拜一整个台股的表现。那为什么华许的这个杀伤力这么大？大家可以看到，因为它是什么？原本大家没有预期华许会被任命为所谓联准会主席，本来最新的应该是这个华尔街相关的一个高层，那原本预期他可能会被提名为新任联准会，就没想到在昨天的盘中传出来华许可能这个任命的几率很高之后，其实昨天下午的美股电子盘到商品市场已经出现全面性的重挫。到消息确认之后，这个美股的状况，商品的市场更出现了比较剧烈的下杀。原因在于说，因为大家觉得华许先生过去是一个鹰派，他比较不愿意做一个资金宽松的情况，他也认为通膨是一个非常严重，所以你看到贵金属跳水嘛，美元反弹了，然后整个市场出现大幅度的震荡。但还是要跟大家讲，华许并不是真的让市场这么害怕啦。因为他为什么会被川普提名？因为他的主张还是比较偏向温和的降息。他认为说现在利率应该更低，那也觉得说，可能美国的财政赤字的部分透过降息能够做一个改善。所以我觉得整体上来看，跟大家讲的是什么？美股在礼拜五的大跌，主要是因为预期是一个非常鸽派的联准会主席出来，就没想到来了一个鹰派。所以市场反应不及，先做抛售的动作。那我们也跟大家讲，会不会真的影响到全球股市从现在开始由多翻空？我们还是要来看一下联准会在接下来相关的理事们他们的一个投票态度。首先可以看到，这是在5月份之前就现任的联准会7个理事当中，鲍尔当然不用说嘛。只有鲍曼、沃热跟米兰3个比较偏鸽派，所以现在为什么川普跳脚，就是因为他觉得联准会里面都不是他的人。但是来到新任的主席华许担任之后，你可以看到这7个投票权理事里面，大概有4个
都是川普的人马，偏向鸽派，偏向降息。那杰弗逊巴尔比较中性，库克当然因为受到川普官司之苦，但是会不会比较偏向鸽派？以他过往的一个投票政策来看的话，也是比较偏向鸽派。所以简单做一个结论，就是如果大家单看联准会主席的新任人选，我会跟大家讲重点在哪。现在市场因为这个华许的一个政治主张，待会跟大家讲。现在市场比较担心的是原本我预期的是这个上来的新任主席就会遵从川普的意志，开始大开绿灯，不断做降息的动作，甚至要扩表，就是印钞票，要继续印钞票。所以降息加印钞票，不就代表资金的狂潮，全球市场疯狂的上涨？那为什么你看礼拜五的时候，全球商品市场大跌，就是因为这个华许上任之后，他可能没有大家想象中的那么宽松，会降息，但不一定会继续印钞票。那美元的部分就不一定会大跌，所以整个所谓的黄金啊、白银这些金属市场大幅度下跌，就是因为之前预期太高嘛。那现在就是多杀多的人踩人的踩踏事件，那不代表什么？不代表接下来联准会不降息啦，不代表联准会就会回收资金啦。所以我觉得这就代表反应过头。那我们讲简单结论，如果礼拜一台股真的因为这样大跌的话，你可以开始逢低分批承接。我再说一次，礼拜一因为这样大跌的话，你反而可以分批逢低承接好的股票，因为很简单，你要知道嘛，你要回归到什么？川普的意志，提名的联准会人选不是川普选的吗？那川普希望什么？这重点哦。川普难道不希望联准会降息吗？最好把利率降到0。所以华许的上任，我觉得只是一个川普的政治的阴谋。为什么这样讲？因为你想想看哦，如果联准会主席是一个非常听川普话的人，那大家市场就一面倒预期说，接下来就是降息、降息再降息，没有任何的冲突感。请问一下，你知道川普这个人最喜欢什么？我最喜欢制造市场紧张。有人说他可能在这个要转空之前先放空，然后在底部含一个多的时候又 V 转上去又做多，所以我说川普这个人喜欢制造不确定性，你要记住这件事情。那华许为什么会担任新任联准会主席？因为他就是在相关人选里面看起来是最具备不确定性的。好，所以这个重点你记起来了，那就会回到跟之前的所谓的这个格陵兰事件一样，它也会变成利率政策的 taco， 就是川普会希望说，你们制造紧张感，股市跌下来，然后他就跟人讲说，华许你要降息了啊，华许就会听他的话降息。所以我说这个事情当然就是会造成市场的波动，但也会造成你进场的机会。好，所以再回来看，我们就来看一下美股的表现，好不好？第一件事情，来你看国际股市，我们用道琼开始看起来，道琼有没有破月线？破月线了。再来我们看什么？纳达克，纳达克是不是也破月线？但守在季线以上。那费半指数最强，现在大概也跌破10线的关卡，到什么？到这个纳达克100都跌破月线的关卡。所以美股四大指数目前看起来都是从高档回跌转弱的一个现象。所以大致上来讲，你大概不用什么，不用太过期待台股接下来要在这个农历年前马上转为创新高的封关，这点我觉得大家可以先把它放在心上。那我们再看到台指期的夜盘，台指夜盘盘中就是大概10点多的时候，大家本来还觉得说主席出任了，初选了，就是转为这个华许担任之后，消化完卖压应该没有问题。结果没想到盘中为什么跌下来？因为大家看到黄金跌了13%，看到白银暴跌了35%，大家一定想说出大代志出大事情了，所以赶快抛售，所以就让台指期的夜盘一度大跌了大概500多点，后来尾盘稍微拉高起来。但我们会从技术线型来看，有没有台指期是不是很接近月线的关卡？所以大致上来跟大家讲。我们看大盘，我预计32000点跌破是必然啦。
那我们的这个月线还很远，月线在31317点。那我大致上觉得，礼拜一的台股大概打到哪里？打到这个地方，31750点的部分就是一个重要的观察支撑区，因为这边有一个原本的历史的新天量，这个天量代表天量换手之后再攻一波，这个量如果被跌破的话，就是连这一根31200点会被跌破，就代表跌破月线的关卡。简单去讲就是这样，跌破月线的关卡，那上面大概1月的下旬，所有人买股票都被套牢。那农历年前你就不要期待指数要大幅度的反弹。所以你说这个台股农历年前的关键的生死线在哪里？31750点。礼拜一、礼拜二如果都能够震荡守稳，代表大家还想要做农历年的封关行情，基本上来讲有续强的空间。但如果31750点被跌破，那就代表行情的修正卖压会更大。但我说你也不用太过于恐慌，因为我们刚刚跟大家讲了嘛，今天下跌的原因是因为大家觉得联准会主席是一个鹰派，他的表面看起来是老鹰，骨子里面看起来是老鹰，但我跟你讲不是这样子的啊！我刚才已经跟你讲，联准会的理事人选，主席只能够主掌这个利率的走势跟风向嘛，但投票还是要7位理事投票搭配12位的区域银行的主席投票，才能够决定出来利率政策的走势。所以联准会主席虽然重要，但他没有办法完全去主导接下来联准会要不要降息，要不要宽松，所以你只能够把这件事情当作一个不确定性的产生，但你绝对不要把它当作天大的利空，因为你不要忘了背后还有川普嘛。好，所以我们再来看，在这样的情况当中，来我们跟大家说，其实本来股市就有下跌的风险了。为什么这样讲？因为你光看台湾嘛，台湾我们是不是在这个礼拜爆出了历史的新天量？我礼拜的节目有跟大家讲，唯台散户多空比正式翻多。那不止台湾哦，全球的1月份行情很疯狂，美股啊、韩国股市啊、台湾股市啊，然后欧洲股市啊，都创造历史新高。但创历史新高的同时，不就代表乖离率很大？所以其实，在美股大跌之前，美银、美林已经发出了一个卖出的讯号，他认为说现在的全球股市是在超买区，那全球股市的成分股高于这个季线跟年线的比例来到8-9%，不就代表全部的股票都在涨？那这个当然就代表是一个短线上危险的讯号，而且全球股票资金在赎回嘛，这一点你有没有看到？台湾不是也是这样吗？我们的投信连续我记得20几天的卖超，外资自营商也在高档卖股票。那现在其实可以看到，整个市场情绪是极度的看涨。其实美股的状况跟台股的状况很像，就是什么？我们现在台股不是这样子吗？几乎所有的市场的资金跟情绪都认为说啊，这个股市就是天天涨，历史新高。所以我们也才跟大家讲说，这个是有点泡沫跟邪恶第5波的迹象。但一样哦，我没有看空，我不认为说马上要反转下跌。原因在哪里？原因在说这一波整个全球股市的上涨，还是要跟大家讲是有基本面的支撑的。因为你看到 Meta、微软、亚马逊、Google 其实财报一定都很好。那辉达我讲台积电啊，台积电的财报不好吗？台积电获利不好吗？台湾的上市柜公司今年的获利跟 EPS 成长，跟台湾 GDP 成长率难道都不好吗？所以现在只是什么？大家情绪上面要降温，你也不用看得太空。好，所以回来看一下，看礼拜一的重点个股。来，我们看个股的部分，但你指标看台股止跌的讯号，要先看谁？台积电。台积电也是一样，它跟大盘一样啊。我说台积电重点在哪？这个多方缺口，真的台股要翻空，我们这个今年1月份的多方缺口大概是1625块，真的要被跌破，那你才可以确认台股转空。那现在我说台积电
大概礼拜一跌到10日线关卡，然后再来，我觉得月线的关卡大概在1735块啊，会慢慢往上。所以这个状况也跟大家讲，大致上来讲，台积电的股价会拉回，但是月线不跌破，基本上指数大概就呈现轮动的情况。那另外要看谁，2454联发科，它也是礼拜的重点啊，因为它非常接近这个什么，这个有一个多方缺口嘛，缺口这个地方如果能够守稳不回补，在礼拜的情绪这么悲观的情况里面，那我觉得最少在权组当中还是有一个撑盘的要角。然后另外大家当然比较关心这个鸿海，我们看鸿海2317鸿海。这股价来到波段低点嘛，所以我说现在的权值股当中，鸿海可能还是大家比较弱势的标的啦。那礼拜的关键在哪？它非常离前低很近，所以打到前低能不能再收脚，甚至说逐出一个双底，我觉得也会是大家对老外的重点观察。所以我说现在你看到这个所谓的美股跟台股自己的状况，我们会跟大家讲嘛。大致上来说，应该修正是难免的，下跌也是难免的，但是你还是要找到你的机会啊。尤其是如果你在上个礼拜没有像我们一样开始做部分的持股调节的话，你当然现在会紧张，甚至你最近才进场的时候，你就会觉得说，我好像上礼拜不应该追在高点。但我跟你讲，你还有机会。你的机会在哪里？你的机会在于说，你要找到盘面上相对抗跌。强势，这是拉回之后，你低阶你会赚钱的族群，这个我觉得是你在高档做持股调整的重点。好，所以我说机会会在哪边？我觉得看起来啦，还是在什么？还是在记忆体族群。你看到美股的部分，其实台股在我们上个礼拜六的这个决胜关键周末版，给大家满满的记忆体，就跟大家讲。这个礼拜的3、4、5是记忆体的重要的日子，那我们大概有暗示大家，重要日子代表说你要趁着利多开始做一些获利调节。那我不晓得大家有没有听懂，因为这个情况是怎么样？我们很怕跟你说了啊，我害你卖飞，你骂我啊，我如果没有暗示你，我自己卖掉，你又觉得我不够意思，所以我们只能够非常。暗示说我们大概可能会做什么动作啦。我们不断在讲说，如果你想要跟我一起卖高点，赶快来加我会员。那现在没关系，你错过了，但我认为还有机会。为什么？因为我真的认为记忆体在现在国际股市动荡，连黄金白银都重挫的时候，他们还是交出业绩，有实质获利，甚至需求非常好的重点族群。你来看看礼拜五，我跟大家讲，我们的标题是不是叫做？记忆体顶不顶得住？记忆体顶不顶得住礼拜一台股下跌？我认为顶不太住。为什么？因为你看到礼拜五的美股嘛，西部数据一样公布财报不错哦，但跌了10%，希捷跌了8.7%，美光创历史新高拉回跌了4.8%，然后 SanDisk 盘中涨25%，收盘收到只剩下跌6.85%，还是很好啦。因为 SanDisk 在1月份涨了142%，希捷、美光、西部数据、拉姆研究、应用材料跟这个相关的跟机体相关的设备股，大概1月份都是大涨做收，所以这个情况里面，当然代表如果你要找一个强势股的拉回，我觉得记忆体还是当中首选，因为联准会主席鹰派跟记忆体的需求这件事情，我觉得不会画上等号。记忆体的需求来自于哪？来自于 AI 的需求，来自于这些所谓的科技巨头的资本支出，他们只要资本支出增加，就会买更多的记忆体。那联准会主席华许偏鹰派，但他还是会降息，所以我觉得你不要因为联准会主席是一个鹰派，而且我跟你讲，他实际上没有那么鹰，而去把你手上的记忆体卖掉。但你赚很多，你要卖可以，你要去降一下部位，降你的持股风险是 OK 的啦。啊，但是如果你是之前上礼拜看到利多才追的，那你礼拜就不要因为这个利空去卖股票，你要等到什么？等到大家发现到华许没有那么鹰派，还是会降息，川普也希望联储会降息的时候，
股票反弹上去，你再做一个有尊严的退场，我只能够这样讲。好，所以你来看现在的希捷还是盘面上的重点嘛，然后 SanDisk， 不好意思啊，刚刚讲的是这个 SanDisk 在高盛财报出来之后，把它的目标价调到700块，大幅度上调，原因在于说 EPS 超越市场预期6.2块，营收超越市场预期，而且它自结出来第三季的获利数字上看到12块，所以代表今年的第一季已经这么好了，第二季还要再翻倍，那这不就代表一件事情？记忆体叫做有报价跟获利所支撑的股价上涨，那只要需求还在，报价还在涨，那就代表他们都还是现阶段我认为啦最强的主流，没有之一哦，是最强的主流。所以不止高盛、摩根士丹利，然后相关的都在上调，苏格兰皇家银行都在上调这个 SanDisk 的一个目标价。那也认为说价格 NAND Flash 的部分可以涨到最少到年底啦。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在这样的情况里面，很快帮大家扫一下 SNDK SanDisk 股价很可怕啦，它盘中都还有翻跌哦，盘中都还有翻跌。那最少这个收盘啊，这没办法直接看江波指数。盘中翻跌创新高，然后拉回，但我觉得也是合理啦，因为那个外资目标价、高市目标700块，盘中最高到676，已经很接近了嘛，所以有震荡拉回，我觉得合理。但是连 SanDisk 都没有办法收在相对高点，也出现黑棒，这也是跟大家讲的，就是为什么我会说礼拜一的台股记忆股票会拉回，因为我记得我在礼拜五的节目里面有跟大家讲，如果SanDisk 收盘没有涨20%以上，礼拜一的记忆体会拉回，但拉回基本上来讲，我觉得还是会有买盘去低接啦，因为我们礼拜五才跟大家讲，现在记忆体形成一个共识，叫做一张不卖其其自来，所以拉回有没有买盘去撑？一定有买盘去撑，但是你说这个撑盘，你要礼拜一就直接 all in 买进去，还是说你要趁着拉回分批去承接？那如果你不会做，我可以带你做。好，所以 SanDisk 再来看到美光，美光也是一样啊，创新高拉回来，我觉得就架构上来讲，最少比什么？比这个大家最关心的，还在台湾的黄仁勋的辉达好嘛？辉达股价现在就是在这个高档，也没有特别弱啊，所以我也跟大家讲说，你不要觉得太绝望，你不要觉得太绝望。现在来看，你现在来看辉达。然后美光的现形，不就跟大家讲，其实真的没有那么可怕啦，真的没有那么可怕。那回到台股的部分，台股部分你要留意到什么？来，我们再来看一下，大家关心什么事情？关心的不就是那记忆体到底可以涨价到什么时候啊？跟大家说，现在记忆体的厂商从SanDisk 从凯霞、从美光、三星、海力士都跟大家讲一件事情，拍谁啦？我们没办法。你们现在哦，现在这是最新的消息，3个巨头说，如果你们现在要跟我下单要囤货的话，要经过订单的审查，就是说你跟我三星要下单，你要跟我讲说你这个机体买要干嘛的，是要买来卖给苹果、卖给小米、卖给 OPPO。还是说你这个机体没有最终买家，你只是单纯囤在仓库的，那我就不卖给你，那就代表一件事情，现在的DRAM它会变成你就算有钱你都买不到，因为他们很怕中游下游去囤货，那这个反过来不就代表，那你之前有囤货的，你不就赚翻了？啊，你之前没有囤货的，你就麻烦了，因为如果你现在只是觉得我后面还会再涨。那我现在把这些所谓的记忆体再囤一些，等到之后再卖。不好意思，现在3大巨头跟你讲不能这样做，所以这个代表现在是不是连什么旧库存？简单去说啦，如果你家里面有那5年10年太旧了啦，3年到5年的旧电脑，你现在不要乱丢哦，你把里面的机体拆去卖，可能可以再买到，不要说买到一台新电脑了。
但是大概可以把你的新电脑换新之后，但你不能机体升太高嘛，换新的电脑可以帮你省很多钱啊，所以这就代表机体的市场还是很疯狂，那也会影响到什么？消费电子啊、汽车啊这些，我觉得都会造成影响。所以我说，礼拜一反而更容易受伤的是，不是因为记忆体而跌的哦，是因为记忆涨价受害的那些 PC 啊、手机啊、AI 伺服器的组装，这些我觉得都会是盘面上比较弱势的重点。那三星、海力士，不管DRAM跟 NAND，他们自己都没有东西可以卖啦，库存只剩下非常低的水位，所以在这样情况当中，来你来看上个礼拜六，我们是不是跟大家讲，威刚财报跟我们讲什么事情？只要他手上有很多低价库存，他就能够缴出一个非常可怕的成绩给你看。这可怕的成绩，你看到了吗？威刚全年赚31.45，12月份赚了7.81块。因为这消息，我们是不是跟大家讲，我们从存货股本比面帮大家找出来非常多的标股。再接下来，礼拜五的收盘，金豪科礼拜五是不是涨停板？对吧？礼拜五涨停板，有人又早知道啦，因为金豪科公布出来12月份的获利创下近年的单月新高，12月合并获利6.78亿元，年增829%，单月 EPS 2.41块，是不是我们上个礼拜六跟大家讲的？他们其实最会赚的时间点，不是去年12月哦，而是今年的12月到今年1月、2月份，因为报价上涨的速度太快，所以每个月自结获利会越来越高。那金豪科为什么要自结？因为它可能又要被关。所以现在来看，你可以看到刚刚提到嘛，大厂转向 AI 跟 HPC， 然后 eMMC 利基型的DRAM都出现价格的回升，所以为什么旺宏那么强？因为这两个东西都跟旺宏有关，然后金豪科也出现了一个获利的上涨，所以整体上来看，就代表什么？我们台湾的记忆体再怎么差，都还有获利的支撑，再怎么差，1月营收还是非常好，所以还记得吗？上礼拜六的节目，我们是跟大家讲说，你可以把这张图截下来，因为存货股本比就会是你在遇到震荡的时候最好的朋友。从群联、实权、威刚、宜鼎跟金豪科这5档股票，我们讲前5名，后面你就不要看了。前5名是不是在上个礼拜到礼拜五，这5档股票轮流创高，所以一样啊。如果你是新朋友，你还是一样可以把这个图截下来。这个图表，我认为也会是在下礼拜开盘之后，记忆体在震荡的时候，你都可以特别留意优先低阶的标的，群联、实权、威刚、宜鼎跟金豪科。那金豪科我觉得利多出来了啦，那礼拜一可能会逆势开高，但你不要追，因为整个市况有压力，所以我们待会看一下这个股价线型。好，所以大家也该截完图了吧？来，我们来看一下哦。另外，我把这个消息跟大家讲完。来，黄仁勋来台湾，他讲一件事情嘛，他说记忆体对 AI 的未来至关重要。然后，礼拜五的时候又来另外一个人嘛，应该是礼拜四又来另外一个人，美光的总裁来台湾跟赖清德见面了。那大家知道吗？你有看到美光总裁来台湾新闻，就是什么？大家都报黄仁勋来台湾新闻。那请问美光的 CEO 跟赖清德总统见完面之后，人去哪里了？你有想过吗？他来台湾难道只是跟赖清德总统见面吗？美光的 CEO 来台湾会不会去2家公司？一家会不会去南亚科？会嘛？因为南亚科是他最大的代工伙伴嘛。一家会不会去力积电？会嘛？因为力积电跟美光签了铜锣厂的合作意向书。会不会去敲定细节之后，那也许在美光总裁在台湾的时候就宣布签约了。所以我跟大家讲了，记忆体刚刚讲了，除了那个存货股本比以外，另外2家公司你要留意，南亚科跟力积电也会是礼拜你要观察重点。所以我们礼拜六节目说真的啦，真的是不藏私在跟大家分享。来，我们先从这股票开始看起。第一个8299群联。
历史新高嘛，历史新高。我认为啦，群联的业绩会是这5个存货股本里面最好的。它现在还没公布1月营收跟12月至结，但以群联这个涨这么多啦，我觉得它也有可能会被迫公布获利的数字。那数字很好的话，股价不就代表这拉回来你是可以去做一个承接？但是这么高价的股票，你当然就自己斟酌自己的这个资金的配置啊。那我们再看到4967的这个实权，一样嘛，4967的实权来，它股价为什么创高之后拉回？我们刚刚都讲了哦，1到5名，你可以看到都是从什么？我来再讲一次，8299群联，礼拜一开始嘛，礼拜一群联还在2075块，可以涨到2465块啊。所以你光看我那个存货股本比，你做群联，你可以赚多少？最少20%嘛。然后4967实权不是吗？礼拜一涨停板，礼拜二涨停板，礼拜三、礼拜四创新高，然后礼拜五还是震荡拉回，但没关系，这也是一个多方结构嘛。它一样没有公布它的12月至结跟1月的营收。那再来3260威刚，也是不是一样？礼拜五在这里嘛，后面就连续往上冲高。虽然说它有一点点股性开始又变得比较不好一点，但我觉得它有点在躲处置啊。所以这个都代表他们都有基本面的获利可以支撑。然后走得更温的是5289宜鼎。那我觉得宜鼎也蛮特别的，它除了有非常多的低价库存以外，它跟三星的关系也很好，所以应该在三星那边要拿到料源、拿到库存的问题不太大。那它还有什么？它还有机器人的大脑的题材，所以我觉得宜鼎，我觉得在这个5个存货股本里面算是委屈的公司啊，应该都还有后续的空间。那最后看到什么？3006金豪科。好，金豪科有没有？它的下午公布自结啊，盘中是不是有人早知道？有人早就知道金豪科的获利很好啊。那一样股价，这个已经我觉得是有点偏离啦，就跟这个季线乖离太大，所以我会跟大家讲，礼拜一虽然有一个天大的利多，但是要直接开高锁涨停，锁到中场应该有点难。我觉得比较可能的情况是开个小高盘，然后震荡拉回。但简单去讲，你只要拉回不跌破什么，礼拜就是这个啦，礼拜五的盘中的均价，盘中均价在哪里？大概在这个184啊，应该说184.5，大概就算190就好了啦。大概190不被跌破，那应该都还有在震荡往上的空间。那再讲2档股票，来，一个是谁？6770的力积电。好，力积电有没有股价在礼拜五拉高？为什么？因为美光的 CEO， 我觉得啦，如果快的话，也许这2天会宣布什么样的消息，我也不知道。但如果美光 CEO 在台湾的期间真的没有跟力积电签约的话，你就要特别小心。但如果有签约，我觉得力积电都还有空间。那再来，但最强还是谁？2408的南亚科。大家知道南亚科，它在礼拜五创下一个纪录，南亚科市值在礼拜五正式突破1兆元，代表我们未来台湾的前5大权值股，可能南亚科会慢慢的超越，会超越金融股先，再来也许就超越广达，所以这是代表记忆体的状况，真的我觉得，短线的震荡整理你也不用太过于害怕啦，这些所谓的获利这么好的公司，市值在成长，获利在成长，全球的记忆体报价跟全球记忆体大厂的股价都还是维持强势的时候，真的你也不要因为一时的鹰派的联准会主席，或者说你看到商品价格大跌，你就觉得特别紧张。我觉得现在来看，记忆体还会是在台股震荡、国际股市不确定性的时候，有报价的底气，有基本面底气。而是你最好的选择。好，所以，来我们来看
我们看到我们跟大家讲的群联，你看我们这个股价啦，这我还没更新，我们看这个啦，华邦电，群联我们大概一张赚了大概240几万啦，不是240几万，大概赚了将近快要2000万了啦，快要2000万，10张快赚了快2000万。那我们是不是跟大家讲，我们在这个上礼拜，应该说整整2个礼拜时间，是我的粉丝有看我节目都知道，我们都不断在跟大家暗示什么事情，暗示说礼拜三、礼拜四、礼拜五相关的记忆体的利多财报，我们会做获利了结的动作，因为涨太多了嘛。我不断跟他讲啊，我华邦电都赚了400%，赚了500%，难道不会想要卖吗？我们就说我们可能会选择获利了结。那你说，浩老师你卖掉之后啊，礼拜一华邦电真的跌下来了，可不可以接？可不可以接？我会认为啦，要有一定的价差空间，我就会进场。一定的价差空间我会进场，但你说到哪个价位才会进场？那不好意思，我没办法跟你讲，我只能够跟你说啦，我们在这个礼拜三、礼拜四、礼拜五陆续在获利了结一些股票，原因就在于说，不是说我猜到联准会主席是鹰派，所以股价大跌我很厉害，没有，我没有猜到这件事情。但是我们什么？我们知道的是，股价不会天天涨，没有天天在过年的嘛。所以来到一个历史的高点，又来到一个市场过热气氛，当然会选择做获利了结。获利了结的动作为什么？为的是当你遇到像礼拜四、礼拜五到礼拜一，台股大跌下来，从33000跌到现在跌破32000嘛，甚至要到31500点的时候，1500点下来，我的资金是不是可以捡到更便宜的股票？所以我才跟大家说，你接下来要干嘛？你要跟上赢家的脚步啊！我们记忆体南亚科卖掉，我说我卖飞啊，270块卖掉，你看到320几块，我不一定准，但是我跟大家讲，我们低档买股票，买点一定会比别人更好。那高档该获利了结的时候，我也不会在那边什么要卖不卖的，该卖就会卖，因为赚得多，随时获利都是对的啊，只是少赚让别人赚而已嘛。所以现在的南亚科华邦电，我们出场之后真的有拉回，我说真的，我会再去买回来。群联、威刚跟怡景都续报，那现在股价你可以看到364%、237%、170%。那重点来了，在这样情况当中，大家就会想说啊，那2月份剩8天，如果国际股市这么动荡的话，我该怎么做？我跟你讲，其实机会很多，因为涨的时候你容易追高嘛，跌的时候大家恐慌的时候，你容易捡到便宜，但你不用做太长，8天而已嘛，你可以跟上我们在短线操作的机会。因为我说跟大家讲一件事情，我农历年不想留太多股票过年啦，所以我们这段时间会做一个比较短波段的交易。如果你有兴趣跟上，再搭配什么？我说真的啦，我们绩效真的好到爆。1月份我们很多客户获利100万、1000万翻倍的一大堆，所以到了马年要到了嘛，最后8个交易日我们特别推出这一个1+1的优惠方案，也只有礼拜六看节目的你才知道哦。什么优惠方案？如果你现在加入的话，2月份我直接2月份送给你，不用再收你这个，就直接就你的会期将2月份的会期直接多送你1个月，所以这个是一个回馈粉丝的超大优惠专案啦。如果你想要趁着礼拜一台股大跌进场去抢便宜，进场去捡到优质的股票的话，记得把握我们这个马年大吉1+1的优惠专案。有兴趣的记得什么？记得打电话进来0806688085，或叫我们 LINE@ 小鼠 PS1688，我们都有专人赶快帮你服务，把这个优惠专案保留下来。因为你越早加入，你赚的越多嘛。你等到2月中才加入，那只剩下送半个月，就没有太大意思了嘛。所以我说这个专案要赶快把握起来。虽然礼拜一的台股会出现比较明显的下杀，但我觉得如果你手上股票不够多，那是你的机会。如果你手上有记忆体的股票，你想要加码的，也会是你的机会。但是震荡难免啊，所以还是要跟大家讲，这个时间点上面，如果你没有把握，不要乱进场去抄底股票，还是要回归到选择对的股票、对的趋势、
对的族群。那当然，礼拜六的行情会让大家觉得有点恐慌，但我还是要跟大家讲，这个行情走到这边呐、到了农历春节之前，我还是认为有让你赚到红包的机会。但是要怎么样赚到红包，我觉得大家可以继续锁定我们节目。那礼拜六节目到这边，你有任何问题也欢迎在我们的 YT 底下留言，也记得帮我按赞分享。那礼拜六的这个周末特别版有点可怕，但是又不会太害怕。希望大家听完之后心能够稳定一点，好好的休息一下。礼拜在股票市场再一起来赚大钱哦！谢谢大家。